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《逃出克隆岛》。故事的一开始，我们的男主小壮从梦中醒来，在一个充满高科技智能庇护所生存着。这里就像小社会，玩的喝的一应俱全，这里的人都穿着一样的衣服，每天做同样的事情，这里与外界隔离。据了解，外面的世界已经被感染，但是这里不定期会进行抽奖，抽到的人将被送到一个自称神秘岛屿，那边阳光明媚，没有受到病毒感染。神秘岛屿是所有人期盼的地方。转眼，我们的女主金发妹出现，她是小壮的女友，两人甜蜜地搭讪了几句，被警员警告不准有亲密动作。一次，小壮在工作中发现一只从来没有见过的飞蛾，这只飞蛾让他起了疑心。外面的世界有昆虫，说明外面没有被感染，并把昆虫的事情告诉了女友，并跟她说这里的一切都不对劲，但是女友没有理会她。正在此时，金发妹被抽选为幸运儿，将被送到神秘岛。担心金发妹的安危，并开始调查此事，从管道里来到了一个自己从来没有来过的地方，在这里发现了上几次被抽中的人，来到这里都被处死了。此时的小壮发现这一幕，惊呆了，并立马回去找到金发妹，跟她说了这里的实情。但是小壮的一举一动被教授发现了，并派人抓小壮。小壮凭着自己的主角光环和女友突破重重困难，终于来到了自己外面的世界，发现外面的世界并没有被病毒感染，他们意识到自己真的是被骗了。逃出去的小壮和女友为了弄清楚这里的一切，找到了一个伪博士，知道了真相。原来这个庇护所是世界上有钱人一起投资的，因日理万机，身体的零件容易损害，所以每个人都在这里造了一个克隆人，以备不时之需，为了延年益寿制造了他们。此时博士找到了雇佣兵小黑，准备捉拿小壮和女友。你说主角怎么可能这么轻易被你们抓到呢？就算是国防部也不一定能杀得了他们。小壮为了想知道自己的本军为何制造了他，不料被本军出卖。当小黑赶来时，机智的小壮称自己是本军，立马把手环套在自己的本军身上，小黑将其一把射死。此时小壮取代了本军，并要求去研究室再造一个。其实小壮是另有目的，不忍心看着自己的同伴被杀，并和女友协商好分头行动，展开救援工作。不知道为什么后面小黑良心发现，居然帮助女友一起解救了克隆人同伴，也许黑人也是克隆人，所以同情他们。最后在各方面的努力下，所有的克隆人都被救了出来。兴奋的克隆人第一次见到了外面的世界，第一次见到了太阳，顿时感觉自己心里踏实了。故事就这样结束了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介绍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